梦总现在做什么？我睡觉了。那你呢？你要跟他一起睡觉吗？包子太小了。哦。妈，你的袋子呢？在上面。在那里，然后在那里。我们上面。在那里吗？不是。那那里吗？这上面，你的头的上面。妈妈穿起床了吗？我还要睡觉。好，再睡吧。